房车旅行生活又是美好的一天。今天天气晴朗，就是风有点大，准备洗衣服。这个是我昨天手洗的，已经差不多干了。我这个洗衣机很大很实用，洗床单被罩都可以。今天阳光很好，我把小小绑到树上，让它晒晒太阳吧，因为它的皮肤病还没好，已经给它喷了几天的药了，估计再过个10天半个月应该就好了。这家伙我一靠近就着急，就想出来玩，不想被绑着。给大家看一下我房车里边的几样神器，都是我的小装备。这个是工兵铲，还有这个是现车用的突困板，这个救过我2次，一次是夏天在陕西的黑土地里，还有一次是在东北的大雪天里边。这2个东西非常实用。房车旅行就是带着家旅行，装备必须要齐全，这样在外边才不会棘手。像我这种以车为家的旅行生活，你喜欢吗？这是我今天的露营地，看一下鲜明的对比，车里边灯火通明，外边一片漆黑。把手电筒关了。哇，好黑呀！带小小上个厕所，顺便观察一下露营地。今天外面下雨了，看这地下湿漉漉的，我这个车玻璃上也全都是起满了雾气。房车的后边，这是一片广场，再往里边走就是森林公园。然后车头前面这里是一片小河，看到没？一片河流。陌生的小镇，现在晚上已经11、12点了，街道上没什么人了。我们小小现在有2个玩具了，看，这把这小鸡腿儿。好了，去玩去吧。跑来跑去的。上车第一件事就是锁好车门，关上窗帘，准备洗漱睡觉。晚安，小小女士。刚洗漱完，准备睡觉了。今天晚上还挺好，这边没那么冷，虽然说一天狂风暴雨。看一下我的卧室，16度。过来吧，小小女士。睡觉吧，睡觉吧。小小是我忠诚的护卫。坐下，睡觉吧啊！真舒坦呐！每天晚上躺在床上是最舒服的时候。你怎么又跑前面去了？昨天换的这个床单，旧床单改天吧，找一个好天气再把它洗了。我现在在内蒙古。大家晚安，我们明天见。今天在超市买了半个西瓜，咱们现在把它消灭掉。刚才本来想开个冰箱，把西瓜给冰镇一下，会更甜，但是想算了，太麻烦了，就这么吃吧。先用水把它冲一下，因为这个西瓜毕竟是超市切的，怕有卫生问题，冲一下干净一点。看看我的金发美女，她闻到味道了。这家伙爱吃西瓜，爱吃橘子。苹果和梨的话偶尔会吃，看他心情。小小，男朋友呢？你男朋友这是，不能咬他。好了。不切西瓜了，我喜欢用勺子崴着吃。你们说这块西瓜是我自己吃还是给小小你吃啊？算了，先给小小吃吧，谁叫他是病号呢，咱们得照顾他。我吃了行不行，小小？好了，给你，放了吧。在这里替小小女士解释一下，她刚才叫不是要咬我，她是在跟我闹着玩。她是我从小养到大的，我们已经相互陪伴6年了，所以已经非常默契了。她知道我什么时候跟她闹，什么时候生气。我看到有人说一个人生活会不会与社会脱节，其实我觉得倒不会，因为虽然是一个人旅行，但是每天呢接触的人、接触的风景、接触的事要比以前在家的时候多得多，所以每天在外边接触这么多人、这么多事，如果还能脱节的话，那在家的时候岂不是更脱节了？小小今天吃了2个大虾、半碗米饭、3块西瓜，吃饱了在这玩呢。
我现在相当于在海边露营啊，离海非常近，感觉都能听到海浪的声音。今天下了一天的大雨，下午在房车里边眯了一会儿。这大雨天，开灯，起床，穿衣服。哇塞，这大风！往前面走有个度假酒店，因为前面就是大海。今天这外边狂风暴雨啊！还是老规矩，咱们出发之前检查好窗户有没有关紧。前2天刚把这个凉席垫放上来，现在又变成这么冷，这是让我何去何从啊？开车出去买个饺子吧。刚收到个快递，那快递员给我留到这个保安亭了，还挺方便的，开车几分钟就到了。咱们又来到这个超市了，这地下看着挺冷清的。超市在2楼，买了2块蛋糕当做明天的早饭。我现在要买个速冻饺子，然后回去做煎饺。这边还有拌凉菜的，看着不错呀，自助的，咱们也拌一份吧。这东西长得像个人参一样，不知道是什么。我现在在东北的一个沿海小镇，这个镇的物价并不便宜，这么多瓶瓶罐罐放这么多调料，能不能中毒啊？从超市出来，这雨还在下呀。采购完毕，咱们现在开着房车小家去往郊区。OK， 到达露营地，雨还在下。看看咱们今天的露营地如何？哇，好美啊！今天是怎么了？你们听听这雨的声音，噼里啪啦的。管它3七21，先刷锅做饭，冷的话就开暖气呗。我的煎饺终于好了，可以了。外边的大雨下个不停啊，咱们的房车小家又开饭了。今天是个大餐，一份凉菜，一份煎饺，自己做的。We go to a party and everyone turns to see this beautiful。房车旅行800多天了，今天露营在内蒙古。这个季节来到内蒙古，每天感受的都是大风。看看前面的树刮的，在这边露营一定要离树远一点。这边也不暖和，现在是17度。我记得前几个月在广西的时候，车里边就20、30度了。在北方的话还是挺冷的。现在准备洗漱，车里边水也不多了。昨天刚把电瓶车充满，收拾一下。我这个电瓶的话，充满了能跑100公里，一个人骑的话。给你们看看东西啊，这装饰板掉了，然后应该是这个塑料卡子不行了。我一会儿出去看看买2个卡子吧。这里边应该是好几个卡子。带大家看看露营地附近的环境。内蒙的天气除了风很大以外，天很蓝，云很白。这空气环境绝对是1级了吧。这边还有个限高。出来买这个卡扣，看看这家有没有卖的。这家老板真的是热心肠，他家没有卖卡子，在配件箱里边帮我找了2个。我问他多少钱，他说不要钱，给我了。本来要给他钱的，他不要，谢谢这家店的老板，人品没得说。带大家看看内蒙古的小镇，虽然这里风很大，但是在这里感觉不像在城市那么浮躁，心可以静下来。这里的一切都很慢，生活节奏很慢，就连路上的车开的都很慢。回到家刚把这个东西安好，就是这个里边的卡子坏了，自己安上了，目前来讲是没问题。给你们看看外面的天气。刚把电瓶车拿出来，一会儿骑车出去玩。感觉内蒙古的天气很奇怪，昨天还沙尘暴，白天像黑天一样，现在天这么好哈。今天这天就这么蓝，上午的时候还是沙尘暴呢。现在风其实也不小。
我现在准备去超市买点吃的吧，拿个袋子，用我这个购物袋。看这米饭还有多少，剩这些其实够。再买点饼吧，买点饼，然后今天可能想做点黄焖鸡。这电瓶车不用的时候放车里嫌它碍事，用的时候真方便。咱们现在骑车往郊区走走看，这边是一片荒地，就像垃圾场一样，放的各种建筑垃圾、碎瓷砖。可以看到这个小镇非常小啊！我骑着电瓶车现在就到了小镇的边缘，前面已经没有柏油路了，变成了土路。这边还有人在耕地。看到没？这地方千万不能开车进来。看我这电瓶车，电瓶车这么轻都容易陷车，要开车几吨重的话，进来可就出不去了。这车辙应该是那种挖土机的，这土特别宣，车开进来一定会陷车。这边好像是牛粪吧？这还有牛吗？草地。